流浪猫催着钓鱼是种什么体验？今天出来钓鱼，发现钓位有只猫，我凑近看看，骂骂咧咧也不知道在说啥。哎呀，这是来跟我讨鱼吃啊！可我这啥也没钓到呢，要不先喝点水吧？哎呀，我可经常空军呀，咋整？这后面啥时候又跑来一只呀？哎呀妈呀，又来了呀！好着急啊，都来等我钓鱼的呀，这心情谁懂啊？赶紧！后面两只也在盯着我呢，快上鱼！哎呀，这啥也没有啊！赶紧调高点试试，这压力好大呀，还在守着我呢，还是啥也没有啊？咋办呀？他也在努力帮忙看鱼竿呢。哎呀，再不上鱼真想去买鱼了。这两只也还没走呢，一直在等我给鱼吃啊！丢点饵料下去试试看，再把浮漂调一下。这要是再不上鱼，真的要被笑话了。还没上鱼呢，又来了一只啊！可咋办呀？这还是啥也没有呀！直勾勾盯着我箱子看，好着急啊！真的好急啊！这可如何是好啊？1个小时了，还没吃上呢！哎呀妈呀，上鱼了，可算上鱼了！给。吃上了，再来，这俩还直勾勾看着呢。哎呀，又上鱼了，快来呀！给。吃上了，又上了一条呀！给，吃上了！哎呀，这会儿怎么哗哗上鱼呀？全都是这种鱼啊！给，又来鱼喽！给，吃上了，吃的真带劲啊！哎呀妈呀，又来了一只啊，也是来给我讨鱼吃的。又来鱼了！给，鱼情稍微好起来了，吃上了！咋了？这是跟难民逃荒似的。又上鱼了！给。吃上了！花里胡哨又来讨鱼了。给，他抓鱼真是着急忙慌的，又跑了干啥呀？这是花花上鱼了，不用再等了。这会儿上了2条呀，够分了！给，太爽了，花花上！给，花里胡哨太快了，里面那只没抢到。花里胡哨吃这么快的吗？给，根本停不下来啊！花花上鱼啊！给。又跑了，实在不行来点饵料吧。吃上了，我咋感觉越来越多了呢？这大嗓门是把7大姑8大姨都喊来了。哎呀，这哪钓得及啊？里面啥也没有啊！又上鱼了，快来呀！大橘子也去看箱子，里面啥也没有啊！又来一条鱼了，给。吃上了！哎呀妈呀，这又来一只啊，也来讨鱼啊！给，吃上了！还没吃饱啊！给，哎呀妈呀，又来一只大圈圈啊！给，吃上了！又来鱼了！给，这颜色好深呀！给。好了，都吃上了，回家了。又是空军的一天啊！撸猫。